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怀中。Hello， 我是小龟。我们继续夫妻俩继续玩这个超级马里奥 U， 好不好？继续睡觉。对，我们有喝不完的红酒。对，那是你喝不完了、啊。来，你要选关。上次的冰冻大地结束了哈。那这次？这次不知道啊，这次我这边也没玩过啊。我都在等你玩啊。这次会努力的，会努力。我希望不要一个小时才破完一系列这样子，很多大炮的巨大战舰、哦、感觉就不是很简单。你直接开始哦，有选关哦。怎样？怎样？炮弹可以闪，怎么办？它可以干嘛？你可以变气球啊！哦，对，忘了我的绝招了。啊！完蛋了，我应该不要碰。哦，你看我吃不到那个呢。变公主了，小心炮弹！快吃蛋糕！不要，不要，不要，不要！算了，我告诉我跟你玩呐、啊，能过关就好。你的愿望变好好微笑。对。我要小心哦，鱼雷哦！啊！看，你明明可以吃公主，鱼雷是追踪的，小心一点。小心他，小心他，要闪他，他自己不要被夹死。机械，你不要让我推死你，知道吗？哎呦，这好难！他会追你、啊。下去！哎、欸，你没下去啊？为什么没下去？我等你呀、啊！哎、欸，这我快打完了。不巴内了，这是不是不巴？应该是彩头吧？不是彩头。干嘛没吃下来？哦，我知道了，用他的鱼雷打他。鱼雷？不是，他不要，他会发射鱼雷。哦，哥，你说什么？那怎么办？没有，我就在一直游，一直往上游，看上面。想要从下面，不要下面，不要下面，他鱼雷是往下发的，然后他就追过来，然后我走到走反方向过来，对，好下来，然后会追他，那个鱼雷要追我们的时候会撞到他，然后再中间一点，来过来，对，差一点，来鱼雷来撞他，哦要引诱他撞他，这是钓鱼的方法，那我就是他附近就好了。小心哦，他有时候会那个召唤左右的黑色的。啊！是很简单。好难哦！哎呦，你气死了！我觉得这不是一件好事。他这是一定要打的、啊。等我，你撑着，我碰你啊！完蛋！啊！有。
给你。你啦，你吃啦。小心，小心上下，小心上下。啊、这里。还在追你，来。耶！耶！啊，退水了，退水，没有淹水了。哎，枪你打完了？这次蛮快的。庆祝一下，庆祝。库巴之拳。哎，把我挥走。下一关在哪里？有，开心关卡出来了，走吧。出村，确定 ？OK， 对。OK。好，往右走，下面那个。下面。苏打丛林。苏打丛林。对。争气点哦。就刚很争气啊！我觉得今天算还不错。这边吗？来，雷呗，来一杯。Let's go！ 你两只，我二三只哦，怎么会这样？对啊，为什么你有多一只我没有？因为，哇哦！哎，苏打丛林是巨人的世界。我给你了，一直打的，小心哦！那个巨大这次如果打死他的话，他就是又踩的话，他会变成那个两只小，小心小心小心！啊！跳，打掉，安全起见。还是这样，不行，太大了。Go。哎呀！我们回来找刚才那只乌龟好不好？为什么？没有乌龟，因为我要拿它的龟。不要再枪了，好吧？因为我们那个，你看你画这个。对，你好危险。等一下，等我。那颗可以撞，撞什么？撞。不要不要不要！过来！哈哈哈！撞反了，撞过了。怕踩到水管。哎呦！
嘛。那怎么办呢？你要注意跳啊，姐姐！就是一个骗。来啊来啊来啊！你过来，你过来，你过来。哎，我在摇，快摇，用摇的。准备了。哎呦，怎么这么多？好恐怖哦！他踩到的话，就会分裂，分裂。那没有火球就不行了啊，火球比较有用，你没有火球都没有办法。对啊，你要不要先吃东西下去？那请按一下啊。没有东西要吃什么？长大就好了。对啊，那阿明我像那个嘞，那如果像那个阿三头的那个嘞，阿三头是什么？刚刚不是有那个是那个飞鼠啊，是飞鼠，你就一定要走前面啊！你去，他还给我跳舞，走我旁边啊！你先去。不要，让我走前面，不要那个，他不能打死。准备跳，准备跳。来吧。好。哎呦！回来。差一点点，好去干嘛呀？你不吃上面那个啊？我们前面一二个都没有吃到了，我只求过关，我们全破之后再回来拿。人家通常就是每一关都要拿到那个大金币的。每一个哦。对啊，三个啊，隐藏金币啊。我想说我跳上去你就可以了。我怕我们俩顶一顶之后，我们就掉下那个洞里面去。差点！拿，你抓我拿！你要去哪？算了，哎呀，过来，这里有个，这里刚好放这里。等一下哦，来，你跳，来跳，再跳。我真的走了，嘿，好算了，好乱的呀，好吧，算了。哎，要一直跳哦，他那个，你要一直跳，一直跳，倒孤。哎，你为什么不摇了？这样摇。危险，我就会跟你在一起，很危险。
要一直傲气。哎、欸，好险哦！哎呦，我的妈！没有被我陷害到。傲气！怎么啦？我、哦、你死这么多次，我偶尔死一次应该是没关系啦。那你可以等我来再死啊！你看我现在只剩两命。哦，了解了。我走前面，我不要跟你走太近。你在干嘛？变气球。哦，对。走吧。啊！走快活。哎，我怎么好像黏住一样？Excellent 那是什么？就是很好。
比好还要更好。哦。Excellent。来了。好。先打魔王关，先打右边的。哈？你说什么？先打魔王关吗？还是打右边那个关卡？先打这个好了。魔王卡都要打。啊，我还会有四命吗？你有五命，因为你重接了。小心的。去加命啊！去加命啊！去哪加命？右边那个小香菇，绿色香菇。对。我要认真哦。你刚刚都不认真吗？哎，看清楚哦。不要吃库巴。好，不可以吃库巴哦。安 A 安 A。好，吃了打卡哦。好啊。
在哪？在左边，右边的箱子不是那个小猪。啊！我没有吃哦，我没有吃哦。啊！我没有吃，我没有吃哦。啊！哎呦，我吃了。有了有了有了！哦，你又吃到了，对，我吃到了，246。OK 啦，有一个就好，你刚刚没吃到就两个了，太好笑了，好不好？有比没好。好吧，总比那可以再一次吗？没了，要看他有没有跳出来。没有，他收起来了。上面是拿道具的，要不要去拿？拿什么？红色香菇是拿道具的。红色香菇。上面是红色香菇。这样拿道具。过头，过头，过头。你连去那边都去不了。你跟我说你会玩玛丽兄弟。里面有不要。不要选到，好，没问题。哦，安慰。有两个库巴哦。好啊。二三是库，二四是库巴。二四是库巴。对，你刚刚是骂脏话。没有啊，我说看，看清楚。是哦。我们这个是儿童频道，不可以。我们这是18岁以下也会看的地方，所以不可以骂脏话。是哦，对、啊，英文的脏话也不行。不行，如果你想用 S 开头的话，你就可以说 shoot 或者 shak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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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hake。你在讲他们电脑在辨识的时候，他不知道你在讲什么，他只知道你在讲脏话。我觉得我刚才讲的很标准。没。shoot。Shit. 快点了，我要进去了。Yeah. Oh. 蹲。电光火球。他怎么去啊？跳过去啊！往下跟着他一起动。哎，我被电了。所以说电光火球。不是吧？哎呦！不要虚，那我要怎么虚？你看，你又讲。怎么办？我要怎么虚？我会找到你。啊！这太难了啦！这完全是队友的问题。怎么会？开个道具，开个道具，是魔王关啊。道具怎么用？这个。都飞飞啊，飞飞啊。你不会用啊。我哪有不会用？不是一直摇。你可以走我后面吗？哎，他左右都有那个大雷球，好不好？那前面就有东西敲了。那我还是这个会比较好。啊、你要哪一个？确定了没？这个。有两只。啊，他骑公主的能力是一样的、啊，公主的能力就是用他的蓬蓬裙去那个在被撑着、啊。不行啊，我被电到就变小了哎、欸。对啊。出不去电球，
变球。啊，对。好，来，你去碰一个。是不是？那我一定是哭了。你的人生就是需要。其实我人生如果不要完整的话，我也是。你那什么脸？翻白眼。不够翻，再翻。没办法。深一点。我们被嘲笑了。被嘲笑。你看，我今天这一场一定要玩一个多小时。你要去哪里？你要去哪里？一定会玩一个多小时。电视前面的朋友，你在笑我吗？我在才到那个小魔王关而已。啊，好难哦！他这个真的太难了。啊，刚忘了用道具。不用不用，这里就有啦。你吃我的那个干嘛？你不要骗我，我也不想。吃到至少三个金币，但是我们死掉重来，这个金币就还给他了。这么严格哦，太严格了。你要道具啊？我觉得应该要道具。来，你要什么道具？其实我们不用道具，那边会敲到。不要，我先吃无敌星嘛。无敌星没有用，你会摔下去。我不怕。摔下去是死啊。是我们现在就是怕电。我不怕啊，我都没有听。我怕嘛。那这样子我就是不怕啦，是不是？对啊，是不是？我就说你会摔死吗？吃无敌星没有用，那不然长大骨头呢？也不需要，因为你前面就已经是那个，你到底要去哪里？直接开始就好了。因为我们不需要前面下一个就可以敲到香菇跟那个皇冠，对，但只是你要站右边。好，我站右边是香菇，右边是这边，右边这边。你会在这边玩到没命，直接开始，不要再走了。我只是想多拿一个金币而已。你跟你讲，你不要贪心嘛。我没有，那跟你也没有关系，你不要死就好了。我把它跳过去先吃的、Bye。 我们到底要我要
笑死了！这一关怎么可以如此？我觉得这一关玩完就差不多可以休息。阿姆不是每次到魔王关就这是小魔王。是的，他是小魔王，在这个电光火石的社会里面。不是他那个逻辑好难。他没有逻辑，是你的。好，再见。你再不快点过去，就来不及。啊！我人呢？看到了。那吃完我就那我就先不用，你不用想去吃那个，你只要想。我就觉得哇，这么大金币 不吃好可惜。不要挡住人家的路，跟不要死就好。哎，我为了要让你路，我就只能去被电光电哎。原来你好委屈。我这时候真的只能唱委屈，好委屈。委屈是什么歌？委屈。委屈是什么歌？快撞！好了，把你走了。怎么办？来吧，我怎么来啊？我可以变圈圈。这个圈圈跟那个叉叉。快来，快来！你不要，那没关系，你不要受伤就好，好，不要受伤，好不好？保持你的生命值，保持清醒。对，去旁边站。我可以跳啊，要跳，去旁边站，要跳 Q 吧。他锤定了跳，快来，快来。等我回来，等我回来，先不要不要。OK。耶！哎，我告诉我看过人家玩那个偷天兔啊，一个偷天兔，他们就是在玩的时候，偷天兔就站在这边，四个人。偷天兔 boys。对。魔王在发飙的时候，他们就变泡泡。然后东方去撞他的时候没事，然后呢，魔王发飙停了之后，他们再去。碰一下偷天兔，然后复活回来之后呢，去踩它，然后再变泡泡。那招真的超过分的。可是偷天兔真的是很厉害啊！真的小孩子玩。好了，我们今天玩到这边好不好？喜欢的朋友支持我们一下。然后呢，就是我也有录那个马里奥创作家二，然后有什么新的游戏可以跟我讲，好吧？那这样了，拜拜。